大家好，我是曾永维医师。你最近艾灸了吗？今天又到了知识分享的时刻了。那每次到了年底的时候呢，气候转变都会引起不少人咳嗽。那尤其在这种时候呢，谁咳一声都会感觉很紧张。所以今天讨论大家都必须重视的课题：长期咳嗽的5种原因。第一种，鼻涕导流。那我们都知道，鼻涕导流会引起痰液的累积，那最终会导致咳嗽总是一直不会好。第二，慢性喘症，比如说长期有哮喘的患者，本身自带就是肺气会不足，容易导致到呼吸道出现敏感的症状，所以呢，咳嗽呢一旦发生了之后，也会比别人好得更慢。第三，胃酸逆流，胃不好的人呢，长期就会犯胃酸，所以呢，动不动吃错东西都会惹起胃酸逆流的表现，导致到一些干咳的发生。所以说，胃不好的人容易引起咳嗽，长期不会好。第四，心脏衰竭。那心脏衰竭的患者，心肺功能都会比一般人还差，也特别容易引起到肺积水的问题。在这种时候呢，如果一旦发作咳嗽，也会比一般人恢复得更慢。第五，感染过肺炎的人，尤其是新冠肺炎，这些患者呢，都会比一般人的肺还弱。在气弱的情况下，一旦发作咳嗽以后，首尾会比一般人还更加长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如果你是以上的这5种患者，记得长期在家里艾灸足三里和三阴交，可以改善你愈后的速度。我是曾永维医师，记得在右下角打开小铃铛以及订阅我。我们下个视频见，记得来我的 Facebook 以及 Instagram 哦，拜拜。